一个很重要的议题，叫做锈蚀。生锈这件事情其实常常发生在我们生活的周遭，只要你身上任何的东西，你家任何的器具是有金属成分的，它都有锈蚀的可能性。而锈蚀呢，它也对我们的生活造成大的危险。怎么说呢？我们看到这个新闻，为什么一个好好的洗手台它会碎裂？很简单，因为支撑它的螺丝生锈，它就不堪重量，它就掉下来碎掉。接下来我们看到很红的阿帕奇直升机，买了这么多台，只剩8台可以飞，为什么？因为生锈都不能飞了。接下来我们看到高雄旗津，大家都喜欢去做渡轮，但是大家可以看到渡轮现在非常的危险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严重的锈蚀。我们看到它的锈蚀都已经外显到这个部分了。我们现在其实不太敢搭渡轮，因为很怕哪一天那个锈蚀过头，船可能会沉掉。对，所以我们知道锈蚀对我们生活影响很大，对我们安全造成大威胁。所以呢，我们都会思考着如何防锈，如何去锈。而一般我们所想到的金属保养油都是 WD-40，相信大家都听过。WD-40呢，它是非常有名的一个金属商品的保养油，但是问题是它安全吗？再来，它真的有那么大的效果吗？而这个部分呢，我也会在后面跟大家做完整的说明跟比较。今天讲到我们分3个部分，第一个叫全新选择，透过 Breathe 试用批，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全新的选择，它之前呢都没有在台湾这个市场做认真的推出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会讲到的是使用说明，它可以用在什么地方？那它的成功案例以及它的目前我有的销售点。最后来到结论，告诉大家再次强调为什么要用 Breathe 试用批。首先看到全新选择的部分，为什么要选择 Breathe 试用批呢？很简单，因为这个油呢，它从1973年到现在都是美军现役在使用的油，也就是它是军规等级的金属商品保养油，美军在用的油相对的一定是比较安全。而美军呢，在做完实验之后呢，还特地为了 Breathe 试用批做了一个白皮书，说明未来所有美军要用的油最少的等级都要是 Breathe 试用批的最低标准。他为了这个写了一个白皮书。那什么是 COP 呢？其实就是清洁、润滑、防锈3项合一的意思。它就是3个英文单字的第一个字。而我们看到一般的油，像 WD-40它是属于矿物油，它的分子大小是比较不一的，所以容易造成金属表面的磨损。我们可以先看到，这是实验室之后的结果。它也可以看到，使用完之后，它金属表面其实磨损非常严重。对，那 Breathe 试用批呢，它不一样，是合成油，它的分子大小是一样的，不但没有磨损性，而且呢，它对我们的金属表面还可以形成一个很好的保护膜，所以使用上非常安全。那我们看到呢，在润滑的部分 ，Breathe 试用批的润滑油高达88%，WD-40只有26%，也就是说呢 ，Breathe 试用批的润滑效果绝对比较长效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到在WD-40在维基百科上其实写到，它是高度易燃物质，也就是说呢，超过摄氏50度呢 ，WD-40可能就会自燃，大家真的使用上很小心。而我们的 Breathe 试用批呢，它的温度是-63度到248度之间都可以使用。这部分我们用影片来做证明。这个人呢，他将枪管高度加温之后，模拟枪击发之后的高温，把它放在矿物油跟 Breathe 试用批里面做比较。所以它先放在矿物油里面，可以看到马上就烧起来了，而且烧到最后连玻璃都碎掉了。接着它放在 Breathe 试用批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瞬间就没有烧起来，而且保持恒温。Breathe 试用批在这样的高温下依然可以使用。这个高温非常严重，因为严重到玻璃是会碎掉的。大家可以看到最后，玻璃是裂开的，对。而我们可以看到。下一个部分呢，这是一个美国实验室为我们做的实验报告，都是英文的，对不对？没有关系，我帮你翻成中文。它就是说呢，在多种不同的金属材质上，连续7天54度的高温下，使用在 Breathe 试用批使用在这些金属材质上，它不会有任何锈蚀的发生产生。那接下来呢，同样的一个实验报告，我一样帮你翻成中文。它告诉我们，它透过专业的检测，经过长效的测试，可以测试到 Breathe 试用批不但在防水、防盐跟防水汽的部分效果都是非常好，没有任何锈蚀的产生。那它可以用在哪里呢？它可以用在汽车零件上，所有的汽车零件，还有脚踏车零件，以及链条的润滑跟保养，还有私人飞机、私人游艇，甚至像是健身器材，然后像是我们家里的门锁，甚至像是家电用品，甚至我们到电子仪器、电子零件，甚至我们到摄影器材都可以使用。也就是说，它的使用效果非常的广，只要你的商品跟金属有关，都可以使用。
而目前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成功的案例，这是我一个朋友，他在厦门，他拿我的 Briefy COP 拿去做实验，他用在那个哑铃上面，可以看到那个锈蚀的部分，白色跟中间铜铁的部分的锈蚀，在使用1次之后，可以看到白色部分都不见了，中间锈蚀部分也去到80%到90%。接下来他又做了一个实验，他用在这个2个铁杆上面，因为这铁杆就是他健身器材的一个重要的东西。可以看到下面那一根锈蚀非常严重，使用完之后呢，跟新的一样，连锈蚀都不见了，而且他说防锈效果非常的好，到现在都没有再锈掉。对，那目前呢，我现在有的通路呢，第一个就是镜花园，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公司？它是全台湾最大摄影器材出租公司，专门出租摄影器材的。那这个为什么他会使用呢？因为这个老板是我朋友，他原本是用 WD-40的，他后来跟我说，你这个 Briefy 我去试用看看。试用完之后，下礼拜他来跟我说，我要跟你进，而且我要帮你卖。我说为什么？因为他说他把 WD-40都丢了，因为他觉得这个非常好用，对，而且效果非常好。那甚至呢，我还有推广到那个大稻埕，如果大家去大稻埕骑脚踏车的时候，那边有一间卖脚踏车零件，还有我们的 Briefy COP 当做链条的润滑，还有它脚踏车零件的保养。对，所以我的需求很简单，我希望大家帮我引荐的对象就是经纪商、经销商，我希望有更多的经销商来帮我，跟我一起打这个通路。那甚至像是脚踏车公司，如果是 U-Bike，那当然是最好的。对，那再来就是电子零件的出口商，因为我们知道电子零件出口需要走海运，其实都会有锈蚀的问题。那使用我们的油，经过我在五股的一家工厂跟我说，出口到国外1个月后，在那边开箱跟全新的一样，而且马上可以使用。所以最后结论我们来看看，矿物油它非常的不安定，而且会有腐蚀性，而且它易燃，所以它非常的危险，请大家不要再使用便宜的矿物油。而我们的 Briefy COP 呢，它安定不磨损，而且它中性不腐蚀，而且呢它的安全不易燃，最重要是对皮肤没有任何刺激性，非常安全，请大家一定要尽速更换。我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